各位观众、听众、网友，大家好！今天是2023年5月11号，星期四。最近在中国一方做了一件事情，那么在国外又有一件事情，这两件事情看来有连接，就是5月8号，中共的领导人会见了500人。这个领导人是包括总书记习近平、政治局常委王沪宁和蔡奇在内。这会见的500人呢，被称为华侨社团的负责人。说来自于全世界130个国家，包括美国和从发达国家到发展中国家都在内。那么这是在北京举行了一个所谓的大会，叫第十届华人华侨联谊大会。那么这些人呢，就是世界各地华侨社团的负责人。但这些华侨社团是亲共的华侨社团，是由中共在背后支持或者资助的华侨社团。实际上很明显，这些人所从事的工作就是配合中共，说得好听的叫在海外搞统战。因为中共有三大法宝，是党的建设、武装斗争、统一战线。说得好听就是统战，说得不好听就是搞渗透，搞这个间谍、搞颠覆活动。那么这是5月8号在北京发生的事情，结果5月9号美国就采取行动，就逮捕了中共的一名侨领。这个侨领是在波士顿，他是一个侨团的侨领，这个叫梁立堂，他被逮捕就被控在美国充当外国政府的代理人。他本身已经加入美国公民，就在新条旗下宣过誓，效忠美国，而且效忠美国和美国的民主和宪政，但是他却自己呢充当中共的代理人，在海外破坏。那这两件事，一个5月8号，一个5月9号，连起来怎么说呢？连起来就是，恐怕是王沪宁等人呢害了海外这些侨人侨领，就是王沪宁、蔡奇、习近平这三个人如此高调的会见这500个华人代表，接着美国就动手逮人，那么就说相当于习近平等人的高调害了这些华人，尽管他们本身可能就是共产党，没有说明的共产党。那么这个在会见中，除了中共高级别高调，包括习近平、王沪宁、蔡奇都接见之外呢，还有就是由统战部长就是石泰峰，他也是政治局委员，他现在也是全国政协第一副主席。那么他在讲话中就明目张胆地提出要这些华侨这些侨团领袖要响应，要为习近平的一个思想服务，这个思想叫人类命运共同体。石泰峰呢这番话是这么说的，他说海外侨胞具有融通中外的独特优势，是连接中国与世界的重要桥梁和纽带，是推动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的主力军、生力军，要求他们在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的新征程上谱写新篇章，就直接提出了要求。就这些人，他虽然是外国公民、当地的公民，就中国呢直接对他们提出要求，要做这个人类命运共同体，说比前几年提的要求是更进了一步，说提出了更高的要求，而且更加不加掩饰、明目张胆。前几年是什么时候呢？就是2019年，中共的二十大之前，当时的统战部长是尤权，是习家军的一个人物。那么他提出呢，就当时要什么和平，促进和平统一。就中共在海外搞了个和统会，和平统一会就针对台湾，说是和统呢，其实就是做宣传而已。中共准备是武统，说和统会基本就中共的一个外围组织。那么当时的尤权他是这么讲的。他说要求他们以习思想为指导，促进和平统一推动这个中共的这个海外的这些统一战线吧，就是说现在从推动和平统一这么一个旗号，现在直接就发生了人类命运共同体，就是习思想。那人类命运共同体对国际人士来说是非常吓人的一个东西。有别人的理解是什么呢？就是中共要称霸世界，要统治世界，按照中共的模式来同化其他国家，叫人类命运共同体。比如中共的模式是什么？无外乎就是对内镇压、对外威胁。在国内呢，人可以莫名其妙的失踪，还有在新疆可以搞集中营，大量的监禁少数民族，号称再教育，还强迫劳动，还有出口这些劳改产品。那么在其他方面呢，就是把中国打造成一个监控大国。所谓的这样，华为、中兴这些公司进口了芯片半导体，生产了监控器就把中国人民像铁桶一般监视起来，从面部识别
到手纹识别，到这个提取 DNA 全部检视，也就是按照基本上按照原来一个英国作家乔治·奥威尔所写的讽刺小说在建立中国。那两个小说，一个叫做《动物农庄》，就是由猪类来控制动物其他类，啊，口号是外面有狼，里面接受猪类的统治，让其他的动物类呢是当牛做马啊，日夜辛劳，然后猪类呢享受腐败。这个猪类当然现在就指的是共产党这个统治阶层。另外呢，还有一个书就是《大洋国》，就是1984讲的这个大洋国，就老大哥的监控无处不在，有一个叫老大哥的人通过黑手控制这个大洋国，而其中成立的这些部门啊，是迫害人的部门叫仁爱部，如果是搞宣传的部门，它叫真理部，这跟苏联是对应的，等等。所以这里按照这两个模式来建立的中国，刚好是，这个作家乔治·奥威尔写这个1984啊，他是1949年写的，中共建政那年写的，可以说惊人的预见力。后来共产中国、中华人民共和国果然变成了乔治·奥威尔笔下的大洋国1984，或者是动物农庄，完全如意，完全如愿。从一个讽刺的角度来说，如愿。那么这样呢，中国要推销这个模式向全世界，所以叫人类命运共同体，受国际社会高度警惕。前些年啊，中国呢想把这句话塞进联合国的一个决议中，本来都塞进去了，它有它运作的巧妙，但是后来被一些民主国家所发现，当时新西兰的外长就带头提出一个抵制这个条款，不能让把中共这句话放进去。后来呢，联合国的这个秘书长和其他人赶紧介入，发现这句话是有文章，经过调整之后，当年通过的一个宣言呢，就调解成为这个世界人类啊，后人后世服务，或者是建立长远的利益等等，就不提中共那句话，什么叫人类命运共同体？本来人类有命运共同体，但是呢，这个共同体应该是以人的尊严、民主、自由、法治、人权、普世价值为基础，但中共提的人类命运价值共同体啊，就是所谓的中国方案、中国模式，就是一党专政，甚至加上一人独裁，试图颠覆世界，从意识形态上颠覆世界，地缘政治上颠覆世界，甚至想一统天下，啊，要取代美国在一战、二战、冷战后的领导地位，向中共来领导世界，这就是中共的意图。本来是在世界上处处碰壁，但中共并不放弃，说这一回就赤裸裸地通过这个500名啊所谓的华侨社团负责人来进行推销，公开推销，说这个做的太直接、太露骨、太明目张胆，实际上直接害了这些人。说这些500人可能先后都被各国成为各国抓捕的对象。像中共放了一个视频，显示习近平、王沪宁、蔡奇接见的这些人呢，很多人就认出来了，有的是在美国纽约活动的，有的是在欧洲一些国家活动的，有的是在日本和其他国家活动的。所谓的一瞧你名字都说得出来，比如一个叫梁冠军的人，在纽约长期活动，啊，打成了各个协会的会长，一会儿是，啊，叫做什么，反毒促统协会，一会儿是什么，什么中国人、中国什么华人什么联盟啊总会，一会儿是美东地区什么总会会长，打了很多头衔。但是有中国领导人来访呢，他就打着五星红旗去欢迎。一旦有民运人士和其他的反政府人士去抗议中国呢，他们就去破坏、去对冲。那么这回5月9号，可以说一个侨领，一个中共亲共侨领应声落马，就在波士顿梁立堂。那么他呢是被起诉说的就是代理外国政府执行一些渗透和颠覆。那么他具体的就是说他在波士顿干了什么事情呢？他从2018年开始，他向中共呢效忠，提供一些波士顿啊意见人士、民运人士抗议中国政府这些名单和一些图片、视频，甚至他公然通过微信呢直接跟中共的公安部的官员啊，或者是驻美国的总领馆交流，报告这些人的名字和他们的信息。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2019年。香港发生大抗争之后，海外的港人呢也都响应抗争，在世界各地的城市啊也都举行各种抗议活动，来声援香港人抗议中共。这个梁立堂就猖獗活动了，一方面是到处去拍照，取人家的视频照片发给中共，把这些名字啊发给中共组织，另外呢还自己还组织一些亲共团体去捣乱，去冲击香港人的活动。像香港的一位许小姐啊主办这些活动，她就说当时受到中共这些黑衣人的冲击，
他们上去啊撕他们的海报啊，推搡他们的工作人员，甚至呢还把这工作人员的车胎给戳破等等，搞直接搞破坏活动，然后甚至跟踪，像许小姐本人就被跟踪，说跟踪一直回到学生宿舍都被人跟踪，而许小姐做了相片和视频，向警方呢提供了充足的证据，说这是梁立堂落马的原因之一。这梁立堂还不收手，后来继续干，2019年之后还继续干，就在最近，比如说2022啊、2011，他都还继续干，在纽约去看了有中国的这个民运人士啊、意见人士啊抗议中共，回到中国领事馆，他就去活动，去收集相片、收集图像、收集视频，而且组织对立的活动啊，跟这个民主人士冲突，而且最严重的是，这个梁立堂他还向中共直接推荐发展间谍和宪兵，他在波士顿介绍两个人，把他们的名字啊和相关的资料交给中共驻纽约的总领馆，然后说他们呢就适合为中共去效劳，就给中共充当间谍，在波士顿地区，所犯下的这一切，说他不被捕都不可能，说5月8号竟然北京举行了高调的渗透大会啊，这个统战大会，结果这个梁立堂5月9号就应声在美国落马，被压起来，压起来之后呢，他这个出席一个听证，他的老婆还女儿都去了，他还以为他当天可以回家，结果说当法庭告知他到星期四开庭之前他不能回家的时候，他大吃一惊，他说我被捕了吗？他说到出庭之前都不能回家了吗？他说我能不能回家拿个衣服啊，洗个澡？他这不行，我要抗议。这个时候他想起他的权利了，想起来的人权，司法中的人权保障了，在中国那边他连抗议啊，连报道出来的机会都没有，连他老婆孩子见他的机会都没有，如果落在中共手上的话，他在美国呢还有机会呢，出席一些会的时候他老婆孩子还在场啊，他还可以发出这个抗议之声，所以他还一方面他在相信美国有民主自由，说他能够享受权利，但另一方面却为中共效劳，而且本身呢加入了美国国籍，加入美国国籍你都得在星条旗下宣誓，宣誓的时候你都得忠于美国，忠于民主价值、法治信念等等，结果他违背了这一切，说这个人被监禁之后啊，被判刑监禁，而且还有可能被驱逐出境、取消国籍，这就是为中共呢效劳的这么一个下场或者是结局。那倒过来说，我说中共现在习近平当局是有恃无恐、无所顾忌，什么事情都公开了，就跟战狼外交或者说是撒野外交，罗萨也在法国大放厥词，说是不承认前苏联国家的主权啊，或者是这个不承认克里米亚是乌克兰等等，造成极大的外交风波，但是对习近平这么一个作风粗莽的人来说呢，好像这就该这么干你就该这么干啊，这就叫斗争精神，要敢于斗争，说是在北京会见这些华人侨团领袖，中国这些人也毫无顾忌，直接提出要求，就是要这个强霸全世界啊，攻占全世界。其实呢，毛泽东本身有教训，毛泽东在当政的时候号称自己是全世界的红太阳，照耀全世界，不仅照耀中国还照耀全世界，红通通的太阳，全世界人民的红太阳啊，意思要解放全人类啊，说无产者没有国界，要解放全人类，口号很大。后来这个尼克松去访问中国，访问中国的时候见到毛泽东，尼克松就以一种美国人的这种美国人有称赞文化，也可以说恭维一下吧，在恭维中有真有假，也可以说幽默一下，其中尼克松就说了这么一句话，说你很了不起啊，你改变了世界，因为中共的宣传说毛泽东改变了世界，就毛泽东突然显得非常不好意思，说哪里啊，我这么几十年来，也就是说我努力了几十年，也不过就是改变了北京附近几个地方而已，说他当时说表情很窘困，很不好意思，不得不承认了自己改变世界的努力啊归于失败，甚至改变中国的努力都归于失败，因为毛泽东所谓改变世界、改变中国是什么呢？不是建设，而是破坏。就像文革这种，砸烂一切、烧毁一切、打倒一切，把千百年来的文物古迹，连军阀战争，这个或者是饥荒、战火、洪水、天灾人祸都没有毁的文物古迹，90%以上付之于尽，夷为平地，把中国人的祖宗之庙、黄帝陵夷为平地。另一个祖宗之庙孔庙夷为平地，这是他的杰作，甚至把一些古人
说是从这个地下挖下来一个骨架子到上间去批斗啊，武训，武训传的武训，就这么回事。所以搞了这么个事情，就号称是改变世界啊，天翻地覆。所以毛泽东都如此，今天有谁能够效仿毛泽东呢？真以为能够改变世界？就像在北朝鲜，朝鲜半岛北边那个人号称宇宙无敌大将军，到中国去访问，都到叫中国去访问一圈，回去他的国内报纸宣传为到邻国去指导工作，放的相片和视频都显示啊，中国领导人在听他的啊这个谆谆教诲啊，都低头好像在听他的指示，北朝鲜就这么感受的。所以中国这边也想让啊中国人感受了这一点，似乎各国都听啊中国的中共的使唤，甚至听某个人指引方向啊，不仅为中国各省市的发展指明方向，甚至为整个世界的发展指明方向，要为人类命运共同体指明方向。所以毛泽东都失败了，最后窘困不好意思。今天这个人会成功吗？根本不可能，可以说是头脑发热啊，好出风头，好大喜功啊，树大招风啊，最后是自取其辱，自取其败。另外一桩有关中美之间的事情呢，是非常有意思，就是中共的政治局委员、外事工作办主任王毅，跟美国的国家安全顾问沙利文突然举行了会见，这个会见呢是在欧洲国家奥地利的首都维也纳举行的，而举行了两天，都结束之后才公布的，比如说大概是比如说5月9号、10号举行，11号才公布。那这里有两大看点，一大看点就是中美关系啊搞到这个程度，仿佛已经进入秘密外交。如果说当时毛泽东、尼克松时代有秘密外交的必要呢，那个时候中美之间没有外交关系啊，美国是跟中华民国、台湾外交关系，同时呢还有苏联其他复杂的关系啊，还有美国民主阵营跟红色阵营之间的对立等等，那个是有外交、秘密外交的必要。但今天呢，居然中美建交都是差不多半个世纪，居然还要搞秘密外交，这说明中美关系啊已经跌落到什么一个程度。另外呢，就是就在中国的外交部长秦刚就在欧洲其他国家活动，什么德国啊、法国、挪威活动，还一路啊这个不点名的骂美国，想挑拨美国跟欧洲的关系、跟德国、跟其他国家的关系。那么同时呢，比他高级别的官员王毅却派到欧洲跟美国见面，这说明啊北京服软了，中共服软了，习近平政权服软了。因为这个分了几个阶段，这个习近平认为二十大掌权以来啊，可以重新开始摆脱李克强、汪洋这些开明派、改革派，自己来搞中美关系了。结果呢，发现推不动。后来呢，好不容易邀请美国国务卿去访问，这个美国国务卿呢，布林肯本来在2月份要成行，但突然发生了中共高空间谍气球入侵美国的事情，这个被美国所击落，而且报纸做了大量的报道，使美国对中共威胁有了更贴切的认识。那时候中国呢，还私下的要求布林肯尽管在间谍气球期间不要推迟访问，但布林肯推迟了，拜登政府决定要推迟了这个访问。这个事情过后呢，这个事情反了过来，就美国又觉得有必要跟中共联系，是因为呢怕中共跟俄罗斯捆绑，怕习近平跟普京捆绑，因为习近平马上3月份跑到莫斯科活动了一番，号称呢要百年变局，要推动变革，说跟普京共同来推动。那美国为了稳住中共，说需要跟中共来进行沟通，但中共这个时候摆谱了，说布林肯要去访问，他们还拒绝，还开什么条件，还不愿意，还摆出一副这个我不按照你美国的节奏起舞的样子，你说要管控分歧，要这个该竞争的竞争，该合作的合作，该这个管控的管控，中国人认为我不卖你这一套，要么是全面的改善，要么就全面的敌对。但是呢，说是这么说，而中国人还采取一手去欧洲活动，想这个联合欧洲国家来跟美国斗，结果呢显然不能进攻，就跟不能够进攻的意思啊，就是竞赛的竞啊，功夫的功，就不能完成他的功夫。结果呢，这个叫秦刚的人在北京挨了德国旅外长一顿训，到德国去访又挨了这个德国旅外长一顿训，特别提到中共在这个乌克兰战争保持中立立场的时候，德国旅外长就当场告诉他，保持中立就是站在侵略者一边，就是站在莫斯科普京一边，当面一记耳光，说呢中共很清楚越过美国是不可能的，绕过美国不可能，美国正在联合其他国家从政治、外交、地缘政治、芯片、科技、
经济、贸易方方面面对中共构成围堵。所以这个时候中共也不得不低头了。所以这次王毅见到沙利文居然搞了个秘密外交，这个秘密显然是中方提出来的，就是先见面，见面之后再公布，也给中共一个面子。所以突然就公布出这个消息，说王毅跟沙利文见面了，各界都大吃一惊。而见面说了些什么呢？从美国发表的公布来说呢，说双方进行了一些实质性的这个富有建设性的有意义的一些沟通，并且呢保持这个战略沟通渠道很有必要，这主要是为了世界和平。那中国方面呢假装说王毅这严正地表达了对台湾问题的立场，但是也用了一些词语说进行了实质性的建设性的沟通，也说呢保持战略沟通的必要和战略沟通的意义。战略沟通也就是高层沟通，就不管发生什么事情都要沟通，这是美国的主张，中共最后还不得不符合美国的主张，就是什么呢？中共还是有所忌讳，习近平有所忌讳，真要跟俄罗斯和普京捆绑，那恐怕呢自己就是同归于尽。如果是想联合欧洲对抗美国，这根本不可能，缘木求鱼。所以最终呢，在这件事情的反应上呢，这个习近平当局还恢复了一点理性，或者说还稍微有点理性，回到国际常识，但离国际常识还很远，但至少是回归一点。这才是王毅跟沙利文见面的意义。而王毅的级别高于秦刚啊，秦刚活动是一个层次，王毅活动是另外一个层次。也可以看到中国方面很明确的知道，承认还是不承认，美国都是世界的领袖，一战、二战、冷战后的领袖，美国这个关、这个坎是绕不过去的，最终你还得向美国低头，向美国服软。好，今天我就暂时讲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收听。